是台风吗？在恒春，民众拍下狂风暴雨，原本摆在骑楼下的塑胶篮被吹到在路上跑，风速直逼8级风。另外，在台南仁德。 这强劲的风雨声，路边车辆上盖的遮罩也被风吹得剧烈晃动，感觉都要被吹掀了。而高雄永安沿海地区也降下暴雨，不过这波强劲的雨势说来就来，南部地区民众都很有感。早上还骑车来很顺利，下班要回去的时候，可能骑到一半突然下暴雨。因为开车如果在高速公路上面的话，会突然造成视线非常的模糊，然后可能行车上也会有一些安全的疑虑，可能应变会比较困难一点。 风雨大到像是台风一样，不过不是台风，而是弓形对流来袭。从气象署的雷达回波图来看，图中呈现红色弧形的区块就是弓形对流的位置，移动速度快之外，还伴随着极具破坏性的强降雨、密集雷击，还有强风。剧烈天气变化，高雄男子甚至有人孔盖被大雨冲到位移，还出动远警冒雨归位。高雄市区的雨势逐渐趋缓，不过就在中午收到了国家级警报之后，部分地区是开始变天下雨，天气相当不稳。 崇丰景区的镜头君画面中看得最清楚，11点半前还是多云，有点阴天，但警报一响，没多久开始刮大风、下大雨，整个镜头雾茫茫。但将近10分钟后，又像没事了一样，切换速度之快，因此要提醒民众，面对极度不稳定的天气，这外出时要记得携带雨具。TVBS 新闻南部综合报道。